林医师，现在秋天了，有什么疾病是需要注意的？好，因为在秋天呢，其实因为天气变凉爽，其实大家会比较开心。但是呢，多事之秋，在有些疾病反而在秋天更容易好发哦。秋天呢，我们第一个要注意的话，就是我们的鼻病毒感染会产生鼻塞、流鼻水、喉咙痛等情形。而如果本身是有气喘体质的小朋友，这刚要注意了，在这季节交替的时候，有气喘小朋友更容易得到鼻病毒的感染哦。还有一种疾病，家长也蛮容易搞混，就是我们的哮吼。哮吼呢，其实是病毒性的感染，而气喘其实是我们的慢性支气管发炎造成的哦。哮吼常发生在6个月到3岁大的小朋友，它的症状呢，一开始跟感冒非常相像，但是哮吼呢，在感染的前2天，它会非常呼吸的急促，甚至到晚上，甚至会影响到我们的血氧，会有血氧掉情形。秋天还有个疾病要注意的话，就是我们的梅浆菌感染。梅浆菌感染又叫做会走路的肺炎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梅浆菌感染的话，它其实精神、活力等等都不受影响，只会一直咳嗽。对，但这个时候去照 X 光片，会发现啊，糟糕，怎么2片肺全部都是白色的，看起来像很严重的肺炎。刚刚提到的秋天疾病，主要都是以呼吸道跟鼻子为主，但是秋天耳朵的疾病也要特别注意。我们耳朵的疾病就是我们的突发性耳聋，因为在秋天冷热交替之际，我们耳朵的循环会变得比较不好，这时候就会产生耳鸣、耳闷塞、听力下降等等情形。如果以上情形，一定要尽速就医，因为突发性耳聋是有黄金治疗期的哦。秋天虽然天气好，气温比较舒服宜人，但还是有些疾病要注意哦。我是中兴诚经诊所院长耳鼻喉科专科林伟杰医师，有任何耳鼻喉科相关问题，都欢迎来找我哦。